那我们接下来呢，就继续上课。接下来的内容呢，是给大家介绍这一个函数的一个概念啊。数组结束了是吧？数组很快啊。那我们再看一下回顾一下刚才讲数组讲了哪些东西啊？首先定义数组会不会了？VR 变量等于一个中括号，里面放几个值，定义会了。然后通过下周取，就数组变量中括号。你们放个数字，通过下周取到，会了吧？会。一个中括号里面加一个数字就行，就取到了。然后取它的数组里面有几个元素，有几个值，就用数组点儿上一个 nums 啊，变量点上 nums，把这个单词记住了就会了。然后呢就是循环，便利数组，我们写一个这个for循环，那写个 for 循环，然后呢？那它的次数，循环的次数就根据这个数组当中这个 nums 数进来定，有几个就循环几次，那里边就是通过下标去取这个值，那就循环数组，包括如果要给数组当中加值的话，我们前面也写了，就是呢放一个数组变量一个下标等于一个值，就往里边改，往里边加，数组就这几个用法，没别的了。然后我们也写了便利的，也写了几个例子。如果这个便利的这几个例子你会的话，其实你写一个就行，只要一个会了，这个数组本身你就没问题了。所以我们暂时这个数组的知识点呢，暂时都讲到这儿。以后会逐渐还会有和数组相关的呢，那是更多的一些知识点。所以基本的用法呢，就刚才讲的这些，以这些为主吧。好，这是呢，相当于给数组呢做了一个小结啊。